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观看我们这期的 Dangbei 开箱。这期呢，大家看到我桌面上摆放了四款，就是最近比较热门的便携式投影仪，那么分别是 JMGO Plan 特别版，然后 Dangbei 小投影 CR， 腾讯极光的 T1， 以及这个坚果微果的 i6，然后这几款投影仪呢都是比较热门的，然后价位基本上是在1500块左右。那大家都知道，这个价位买的基本上都是一个入门款。那这期视频呢，就想跟大家一块分享一下这几款便携式投影仪的实际体验，让想购买这些投影仪的小伙伴们有一个参考。这几款投影仪呢，其实体积都不算太大，然后我是按照它这个个头大小来分了，就这么分了。就是我不知道大家对这个投影仪的外观有什么样的一个 爱好情况，然后就是说，如果大家喜欢这个一号的话，可以在这个弹幕上扣一；二号的话可以扣二，然后喜欢三号的话可以扣三，喜欢四号的话可以扣四。好，现在弹幕走起来，外观呢大概就是这个状态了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它们分别的这个接口设置。 就接口设置这一块来说呢， JMGO Plan 特别版，然后Dangbei C2以及这个腾讯极光的 T1， 它们都是分别有一个这个 HDMI 接口、 USB 接口以及 3.5毫米 耳机接口的。然后唯独这个坚果微果 i6， 它是只有一个 USB 接口。其实这在我们平常使用中其实是非常非常不方便的，就是讲到这我都有点想抛弃它了。 另外，便携式投影仪的一个特点就是内置电池 ，JMGO Plan 特别版是10400毫安， Dangbei 小投影 C2 是9600毫安， 腾讯 T1 是4000毫安，那最小的是坚果微果 i6 2500毫安。那具体的电量使用情况，可能就要看你这台投影仪的功能设置了，就比如说亮度调节之类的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看它们的画质，虽然说1500的价位啊。 谈画质有点耍流氓的感觉，但是还是要在这个1500的价位中，就是比一比、拼一拼、撕一撕、杀一杀，然后看看1500的这个便携式投影仪里面谁是最大的黑马。这个环节呢，我把它们的亮度都统一调到了一个标准模式。这四款里面呢， Dangbei 小投影 CR 的白色纯度是最高的，其次是坚果微果 i6。 那JMGO Plan 特别版偏红，腾讯极光 T1 偏蓝。从图片上来看呢，观感比较舒适的是 Dangbei 小投影 C2 跟这个JMGO Plan 特别版。Dangbei C2 的亮度是表现最好的，JMGO Plan 特别版色彩表现很不错，但可能受制于亮度啊，就画面稍稍偏暗。腾讯极光 T1 跟坚果微果 i6 这两台投影仪的画面表现非常非常的相似，相似到我差点分不出哪一台是 这个腾讯极光 T1 投射出来的，哪一台是坚果微果 i6 投射出来的，都是统一的画面暗，色差也比较大。看完了画质呢，大家肯定最想了解一下它们的音质表现了。声音方面呢，Dangbei投影 C2 是2个5瓦扬声器，JMGO Plan 特别版是2个3瓦的扬声器，腾讯 T1 是2个1.5瓦的扬声器，坚果微果 i6 呢是1个2瓦的扬声器。那这个带给我比较明显的感受就是，坚果微果 i6 跟 腾讯极光 T1 这两台投影仪，即使我把它们的声音加到最大，也是音量偏小的。经过了漫长的等候，梦想是梦想，我还是一个我。那心就忘记完了，最开始何不经意匆匆的放过，曾经你想拥抱的彩虹。 突然又感觉过，那一整天只剩我。我不知道人世间的那些争吵，为什么要辗转到底，这关系线索还是我不放手。全世界的那些奢求，世界给我的愿望，这是不是要告诉我，想起种种承诺，曾让我热泪陪我。 刚刚呢，大家也听了这四款投影仪的这个音质方面的表现啊。大家如果说觉得这个 JMGO Plan 特别版比较好的，可以扣一；觉得 Dangbei C2 好呢，可以扣二；腾讯极光 T1 比较好，可以扣三；然后这个坚果微果 i6 比较好呢，可以扣四。现在弹幕走起来，走起来，关机了。 这四款遥控器的设置呢，其实还都比较简约。然后，但是呢，就这个坚果微果的 i6 啊，单挑出来说一下，它这个遥控器的按键的设置是没有这个语音设置按键的，就是说它不能使用这个智能语音搜索啊。等一下呢，我们就把这四款投影仪来体验一下它们的这个搜索功能。我要看邓超老婆的电视剧。为你找到了最佳资源。这个不太对。
它这个智能语音搜索没有不是特别好用。我要看孙俪的电视剧。为你找到孙俪的电视剧。哎，这就出来了。想看第几个？它这个XGIMI的这个特别版 Plan 特别版，就是说你要特别精准的去查某一位演员的名字。如果你说像我刚刚说，我要看东超老婆的电视剧，为你找到他就不太能精准的搜索到，所以说在使用这台投影仪的时候，就是一定要精准去搜索。我要看邓超老婆的电视剧。帮你找到37部孙俪的电视剧。对，他这个反应真的是非常非常快。下载哔哩哔哩。打开哔哩哔哩，下载哔哩哔哩，不可以直接下载，但是它可以帮你插，然后你再去二次操作，然后再下载这个软件。打开哔哩哔哩，我要看邓超老婆的电视剧。为你找到邓超老婆的电视剧相关的视频，请问要打开第几个？他这个搜索也挺准确的。坚果微果 i6 呢，它这个投影仪是不带智能语音的，所以说你要是想找一些就是喜欢的电视剧啊什么之类的，或者综艺啊，你就得在这个搜索里面去搜索，比如说看那个中国新说唱吧，一个一个这么搜，反正挺麻烦的，就是没有智能语音的好搜索嘛，就找起来比较麻烦。就如果说最近比较什么热播的，它在这个菜单栏这里面，你可能就要怎么一个一个去看去翻去找嘛。但如果说你就是想看某一位那个演员的这个电视剧，或者说你就想看某一档综艺，然后你要去找，那你就只能去这个搜索栏去一点一点去搜索，反正就是有稍微有点费事吧，就是比较麻烦。这四台投影仪呢都是支持上下40度的梯形校正跟自动对焦的，我挨个试了一下他们的这个校正速度，发现坚果微果 i6 跟当贝小投影 c2 的表现是最好的，就一秒钟马上校正，非常快。但这里我要说一下XGIMI Plan 特别版，在我使用的过程中会偶尔出现机器突然虚焦的一个情况，这个时候就需要你要动一动，稍微移动一下这个投影仪，让它再次自动对焦才可以。好，关于这四台投影仪的具体表现呢，我已经做了一张表格，然后大家可以细致的去看一看，去观察一下，然后分析一下，看看哪一款投影仪是你比较心仪的投影仪。这几款里面呢，我个人最不推荐的是坚果微果 i6， 因为它既不支持智能语音，拓展接口也最少，画面表现呢也比较差，就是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跟价格预算去选择购买投影仪。最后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在这个预算有限的情况下怎么去选购我们比较心仪的投影仪。一个呢就是要看芯片，芯片尺寸当然是越大越好了，但这个价位的投影仪一般都是 0.2 的，就是画面效果不能要求太好。其次呢就是它这个亮度，然后亮度一定要越高越好，就是便携式投影仪真的，我大爷刚刚看了这个画面表现嘛，真的是你画面再稍微暗那么一丢丢，就真的跟点蜡烛没有什么区别了。第三呢就是这个自动对焦这个校正功能，还有这个智能语音搜索一定要好用，而且要实用，就是当你真正去想要搜索你想要看的节目，用那个遥控器一个一个按键去搜索的时候，你才会发现智能语音搜索是多么的好用，多么的实用，就是根本就用了之后根本就离不开。再一个呢就是在价位相同大差不差的情况下，一定要选择接口最丰富的那一个。这个东西就是怎么说呢，就是养兵千日用兵一时吧，你不用它的时候觉得没什么关系，你外接这个音响啊，或者外接这个游戏想打游戏怎么怎么样的时候，你才会发现没有这个接口就是会非常非常的后悔。然后最后呢就是选择一个你比较喜欢的外形，然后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本期的就分享到这里。